老豆同我一起踢波啦！妈咪同你踢。做乜唔同个仔踢波啫？我唔中意嘛。个仔中意啊嘛。妈咪嚟啦！记得你结婚的时候跟我讲了什么？你应承过我什么？他意思不是这样的。不是怎样啊？我们一直都是这么穷的，我们一直都是这样熬的。好东西变了是你变了的。你又倒回来了。不如我讲足球学校的东西给老豆听。大血啊！争啲地盘单生意俾你搞祸晒啊！唔使讲啊，去踢波，我点样学识做生意啊？我同佢讲，真嘅，真嘅，唉，公。雪糕，来，大家。